心可以请到我们的咖啡达人阿猫老师来教大家在家如何煮出一杯非常简单又好喝的咖啡哦。来，有请我们阿猫老师来教导我们。你好，我们一开始的时候呢，我们要先准备一壶热水，那我们要把它加热到就是煮沸的一个温度。那我今天帮大家准备的咖啡豆呢，是来自伊索比亚的一个日晒的咖啡豆。你没有喝过咖啡里面会带有蓝莓的香味的吗？没喝过，真的好香哦。对，那我们待会磨下去的时候，我们来试试看。那我们现在热水已经煮开了，我们把煮沸的热水呢，倒到一个我们常常在说的一个手冲壶里面。煮沸的热水倒到手冲壶里面，它会因为我们的壶本身是冷的，它温度大概会降到90度上下。我们待会来看一下，它是不是降到90度上下。现在准备一个温度计。那我们现在的温度呢，大概落在91度、92度这边。那我们刚刚是煮沸的热水倒进来，它大概落在92度。那我们现在这个温度就可以准备来冲一杯咖啡喽。我们将咖啡豆准备好，倒到磨豆机里面。我第一次这样子看人家这样现磨。对。那我们今天准备的这个咖啡豆的重量大概是15公克。如果你在家里面的话呢，像这样子的一个咖啡汤匙，它大概是10公克的量，那大概就是1匙半的量。那我们准备15公克的咖啡粉，接着我们将新鲜现磨的咖啡倒到我们准备好的咖啡的滤杯，然后还有量杯，然后上面放一张滤纸，就这样倒进去，就这样倒进来就好了。然后我们把它均匀的拍平，所以让咖啡粉均匀的铺在这个滤纸上面。那因为我们现在现在这边是一个就是店家部分，会要求比较精确一点。如果你在家里面的话，你只需要把它放上来，然后我们将准备好热水，缓缓的、均匀的就是注到我们的咖啡粉上面，就这样倒进去。对。那你这样倒进来之后呢，你会发现，我们先倒一点点水，让咖啡能够就是都接触到水之后，我们就先停一下。你会发现咖啡它会有一点点蓬起来。它不会整个就塌陷下去，这个是因为咖啡豆它本身是新鲜的，它会一直产生大量的二氧化碳，所以它就会支撑住我们今天的咖啡。好香哦！对，那这个时候你可以闻它的味道，这个就会有我们刚刚在讲，它会有一个像是蓝莓一样的味道。有哎。那我们大概等20秒到30秒之后呢，我们就开始做继续的注水的一个动作。那我们今天选择一个这样子的细口壶，就是因为它比较容易在我们在家里面控制我们需要的水柱。慢慢的将水倒到咖啡粉上，然后均匀的在上面绕圈圈，由内绕到外，然后再由外绕到内。这个要绕几次啊？你只要看到水跟粉大概是满平的时候，我们就必须要停一下，然后待会再绕一次。所以总共要2次那个步骤嘛？对，因为我们一开始有先停1次嘛，那我们之后还要再注水，再注2次。对。接下来我们再继续注水，一样就是由内开始绕圈，然后往外绕。这个步骤呢是希望说我们的咖啡粉都可以均匀的接触到水。因为我本身很爱喝咖啡。那这样子就可以咯。那我们接下来就是注水完之后，我们只需要放着让水就是流过，然后之后我们就可以享用今天的咖啡。那待会我帮饼干再准备一份一样的材料，那我们再来做。好哟，谢谢老师。来，那换我了，耶！谢谢刚刚就是阿猫老师来教我们怎么做，现在轮到西装笔挺的我来做了，相信我一定全部都忘光光了，所以我现在手忙脚乱来做一下。就是很谢谢刚刚老师帮我就是水用好，怕我烫伤。OK， 那我来想一下第一个步骤是什么？是咖啡豆嘛，对不对？对，就是先打开，15克，记得是15克。好，刷起来。好哦。这样就可以了嘛，对不对？对，这样就可以了。好哦，好哦。来把它
它倒到我们的滤杯。真的很香哎。倒进来之后啊，要把它拍均匀。你说，把滤杯拿起来，然后拍均匀。对，把它拍均匀。就加水嘛。对，加水。开始先加一点点就可以了。从中间开始。就这样。要全部的咖啡粉都看到。那有些如果没有碰着怎么办呢？对，所以我们会说你要就是倒均匀，所以我们会从中间开始往外面绕5圈。对，那我们现在先等它一下，那待会我们就是记得注水的时候从中间开始往外面绕5圈，没关系。OK 了。对，可以继续。是由外，然后由内往外，然后绕到外面之后再绕回来。对。所以现在是继续注水，从中间开始。注水其实也是一个大学问，它需要慢慢的，对，你加个水也要练习啊，而且你要控制那个水的速度的，我发现了。那我们现在先停一下，先让水流过去。平常我们在外面喝啊，就直接就是老板我来杯就是咖啡，没想到这么的是很难。然后你看水快要流完的时候，那我们再注第2次的水。OK， 我们现在可以再注1次水。来喽！从内往外到由内，就是由外而内有什么不一样？其实我们的目的只有要均匀的让咖啡粉跟水接触到。对，那所以其实你只要有办法让它是均匀的，那我们现在这样就可以了。对，然后我们接下来就是等水全部通过咖啡粉之后，那我们饼干冲的这杯咖啡就完成喽。耶！谢谢老师。啊，看这是我的完成品。好的，那小师，我想就是请下一个步骤是，那我们就把滤杯移到我们旁边的杯子上，因为它还稍微会滴一点点水，就让它接起来，对，把它放上来就好了。那我们这个成品就可以饮用喽。先饼干试试看，今天自己冲出来的咖啡，好香哦！自己泡当然说香。我本身很爱喝咖啡的人，我第一次自己冲咖啡，谢谢你。真的很香哎。真的有蓝莓味，然后有酒香味，对。因为它是我们在讲伊索比亚来的日晒的咖啡豆，那日晒处理的咖啡豆，通常我们很容易会喝到我们刚刚提到的蓝莓味跟酒香味这样的味道。饼干牌，其实它里面还有个味道，就是饼干，因为是我泡的，真的很好喝。